收看《Go Go Gong 哈巴》，我是明华。有没有觉得呢？我们的林旺爷爷活生生的，他的这个动物标本啊，做的就像活的。刚刚提到的活的呢，就是桑鸡，桑鸡就是活的。那今天 Go Go 直击要带大家直击的就是动物标本师了，他们到底怎么样做标本呢？带您看看喽。林旺爷爷变成台湾最大的标本，不只留在大家的记忆当中，也长存在动物园里头。重点是做标本给师傅生计无按改。詹大哥，那做标本标本呐，有没有注意什么？因为大家会觉得好像有点恐怖，因为它八头颅去骨哎。哎，唔敢死啊，唔敢恶做来着，没唔敢危险。因为做标本了，哎，薄皮来着，薄骨头来着，会动手动恶做，还是有点偏哈，怕被老鹰传染哦，所以不要危险的。最主要还是兴趣的。动物标本看起来很神神的样哎，到底要怎么克服臭味跟恐惧感呢？动物标本给师傅讲，只要把它当作功德一件，就会觉得乐在其中。因为他们的工作要保留动物最美好的瞬间。那会不会说真的很臭？因为毕竟都是尸体这些。该做骨仔来哦，做骨头就不要臭了。该从林旺大象啊，对吼，该系表皮臭，因着大家清骨头，该就吼就贵性就臭了，做薄皮的含袂臭了。詹德川说，他们是动物的送行者，而为了要让动物标本看起来很像生的样诶，所以他们都请饲养员同事来鉴定这些标本是不是跟动物很相似。而为了保留动物最美好的一面，做动物标本给师傅相当用心。Hello， 各位朋友们，你会发现这个动物标本啊做得好的时候，好像真的恐龙啊，哇，蝴蝶啊，蜥蜴好像就真的在你面前一样，好厉害哦。当然了，我们认识新的词跟这一集很有关系，一起来看看喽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标本，标本，标本。第二个呢就是活的，桑鸡，桑鸡。第三个我们来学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到就是动物标本看起来栩栩如生，动物标本看起来很神圣的样诶，动物标本看起来很神圣的样诶。哇，真的，你走到那种大型博物馆，看到那巨大的大恐龙哦，真的好像在你面前一样，好厉害。好，我们下次再认识新的职业吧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